每天父爱我们的主，感谢你成为我们一生的光照，怜悯我们的软弱。求主你复兴多家教会，为我们赐下平安喜乐，让我们可以靠主，靠你的爱来翻转我们的生命。我们天天来带领我们多家教会的众会友，让我们众人都有爱心，彼此扶持，也有能力彼此帮助。主啊，当我们看见教会缺乏不足的时候，求你为我们预备一些力量，让我们众人在等候的同时，能够有智慧来体贴你的心意。主，今天是纪念圣灵降临节的日子，求主你来帮助我们，让恩典之流丰丰富富的在每个弟兄姐妹的生命中流过，让我们能够活出你基督的样式。也求主特别纪念众弟兄姐妹追求的心，求主你亲自来带领我们。再一次通过圣灵的感动，会后带着满满祝福与人分享。这一切丰盛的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主的。以上祷告来自奉主耶稣名求，阿门。哈利路亚。我们一同来读经。今天要查考的是雅歌书2章1到13节。预备好，我们一起来读，请我的弟兄们。你们信奉我们荣耀的主耶稣基督，便不可按着外貌待人。若有一个人戴着金戒指，穿着华美衣服，进你们的会堂去；又有一个穷人穿着肮脏衣服也进去，你们就看中那穿华美衣服的人，说：“请坐在这好位上。”又对那穷人说：“你站在那里，或坐在我脚背下边。”这岂不是你们偏心待人，用恶意断定人吗？我亲爱的弟兄们，请听，神岂不是拣选了世上的贫穷人，叫他们在信上富足，并承受他所应许给那些爱他之人的国吗？你们反倒羞辱贫穷人，那富足人岂不是欺压你们，拉你们到公堂去吗？他们不是亵渎你们所敬奉的尊名吗？经上记着说，要爱人如己。你们若全守这至尊的律法，才是好的。但你们若按外貌待人，也是犯罪，被律法定为犯法罪的。因为凡遵守全律法的，只在一条上跌倒，他就是犯了众条。原来那说不可奸淫的，也说不可杀人，你就是不奸淫却杀人，仍是成了犯律法的。你们既然要按使人自由的律法受审判，就该照这律法说话行事。因为那不怜悯人的，也要受无怜悯的审判。怜悯原是向审判发胜。阿门。愿上帝祝福他自己的话。接下来我们要请牧师证道，请小朋友到主日学教室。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们今天是一个值得我们庆贺欢喜的日子，因为第一，今天是圣灵降临节，就是一般所说的五旬节。那在五旬节的时候，就是耶稣复活之后向门徒显现，然后那是一次的当中向最多人的显现。那在圣经所记载的这一群的信徒就大发热心，说起别国的语言。那福音就在这个时候更加热烈的展开。第二个是圣灵降临的时候，许多的人圣灵充满在其中，那他们里面一些人因此这样也信了基督。那今天我们的国瑞弟兄在这边要受洗，那我们也
在这里来为他来欢喜。今天刚刚好我们讲到的这个雅各书刚好写这一段就是从2章1到13节，牧师用在上帝面前的罪人来分享，所指的是谁呢？是你是我。就牧师现在在讲台上在分享的时候，我也是一个罪人。那平常这个叫大礼服，那平常牧师穿牧师服的时候，这里都会有一个那个叫卡，这一个白白的。那我有解释过这个是什么意思。那信仰里面很多东西是象征。那这个白白的卡，指的就是我原本是一个罪人，我实在无法承受上帝的恩典，所以求上帝在牧师讲到的时候，这个黑色衣服被配上这个白色的卡，就是说我是一个罪人，但求神这时候使用我，成为你的器皿，把我所说的能够洁净，把我所说的是出于真道，把我所说的能够造就人的生命。所以这个就是在提醒我们就是说让会众和牧师知道，我们都是罪人，我们承受这个道乃是属于神的恩典。所以在上帝的面前的众罪人，没有一个可以夸口，没有可以夸口。那我们的信仰最忌讳的一件事，就是谈论多，实践少。就如同今天国瑞和庭轩他们的工作是什么？是那个房屋的中介买卖。如果他们在公司里面谈了一整年，结果没有一件案子成交这个老板就说不行呢，我看你讲好像可以，但是没有成交那可能你就不适合。所以一样，在我们的信仰里面，如果我们讲了很多，可是我们实践很少的话，其实这个是一个不对的事情。那我们在这里我做2个很实际故事的一个分享，就是在1980年的时候，有一个香港的侨生，他来台湾念医学院，他的名字叫做廖庆元。然后1980年他毕业之后，他去哪里？他去兰屿当医生，没有人要去。一个来自香港的侨生来到台湾之后，他到了兰屿，去那边来那个行医。然后他行医2年之后呢，那他必须面临一个选择，就是说我们的国防部说他要当兵，因为他那时候有双重国籍。可是他想说，我为什么不让我可以用这个身份？那我已经在做这个服务的工作，他愿意一直待在那里。可是那时候国防部就是一定就是要这个样子做。后来他就把服务偏向这个计划，后来做了一个改变，做了一个改变。可是在那2年当中，有一些人知道他的事迹，有一些观光客到那里还特别看看，我说哇，兰屿没有人要来，因为当医生的愿意来到这个地方，但是他被当作观光的对象，令他非常不满。而更令他生气的是，那有许多的访客是基督徒，来的时候就问他你在香港是哪一间教会？这样的问题，他在想，为什么你们不问我兰屿需要什么？为什么你不问我这里的人需要的是什么？我不是一个观光景点我不是一个在这边的特点。于是在他的诊所和住处门口，他故意贴了一个公告，上面写着我不是基督徒。他故意说我不是基督徒。他在这个当中，他希望没有人去问那一些其实是跟我们的生命没有相关的问题。其实直到现在，你们去花东的地区去看很多的小部落，你们可以看到怎么有一个可能富丽堂皇的一个天主堂或一个教会。我指的不是那个富丽堂皇，而是你看它的历史，看到很早之前都有一些的神父或者修女来到那个地方，就在偏乡来照顾那些需要照顾的人。那在台东基督教医院退休的院长叫做谭维义院长，他是从美国来的一个医生，那1964年，他跟他的太太一结婚，就来到台东，然后他看台湾哪里最需要，他说我要去台东。1964年，
他就去那边创立了基督教医院，一直到2001年，就是过了35年以后，那他去台大医学院演讲，在台湾服务偏乡医疗35年以后，他说了一段很感人的话。这个外国的医生说：“我们结婚到现在，我送给太太的结婚礼物，因为人家想说外国人可能很有钱，都被小偷偷走了，但有一项东西却永远留在台湾，是别人偷不走的，那就是许多台湾人的身上都留下了我给他的礼物——骨头。他是一个骨科的医生，所以他落印在别人生命中的爱，是没有人能够偷得走。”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基督徒用行动，实际的行动，将上帝的爱实践出来。也因为这个样子，我们才能说基督徒是带给世界的人的一个祝福。所以弟兄姐妹，我们不管有多少的理想，我们是不是能够在生活的当中实践圣经的教训，用实际的行动来对上帝的信，把它实践出来。所以今天在国瑞要受洗的时候，在圣灵降临节，牧师用这一段经文要跟大家讲的是，我们一定是要成为有行动力的基督徒。行动力不在于大和小，而是在于你要不要行动，要不要行动，这个很重要。那今天的经文我非常快的来讲，前面1到4节讲的就是我们不要看人的外貌。我们不要看人的外貌，神是看人的内心。但是为什么圣经的话到现在还是那么重要？因为现今的社会到现在还是非常注重看人的外貌。之前我分享过一个例子，很有名的艺人曹启泰，现在可能没有名哈。那个如果你点头，那我就知道你的年纪。国瑞都点头，我知道你是跟着爷爷奶奶看的啦哈。好，那曹启泰呢，他有分享过，他没有钱的时候，他从他家开着Benz，穿着西装到银行去，银行一看艺人又有车，又穿着这样很体面，多少钱还是借给他，连那个真心都没有。这个社会，这个世界就是这个样子。所以雅各书1到4节提醒我们，不要去看人的外表，这些都是会过去，也不是神所注重的。那5到7节呢，所讲的就是说，真正在信仰上被神所拣选的人，不是那些体面的，不是那些光彩的。那所以我们坐在这里，我们都是不体面、不光彩不要马上过来，而是说在神的面前，面对神的时候，人会谦卑，就会知道说，其实我是承受不起这样的恩典。一个有感恩的心，一个会谦卑，一个知道自己的恩典完全来自神的赏赐的人，才有可能真正把神的恩典传出去。不然他会认为所有的一切都是他自己努力得来的。那我们要做什么呢？在摩西的律法中，在我们的经文里面讲得很清楚，要对那些穷困的人给予必要的救济。那利未记有一个记载，我很快念一遍。收割的时候，这圣经的话，收割的时候，你们不可割田边的谷物，也不可回头捡掉落的实惠的惠子，把那留给穷人和外侨。上主是你们的上帝。这是利未记23章22节，利未记25章35节。如果你有同胞穷的无法维持自己的生活，你必须供给他，好像供给外人和寄居的人一样，好使他继续住在你那里。所以这一位神是照顾所有一切人的神。所以当你说为什么那些穷人或者世界上有贫穷的事，有可怜的事，神为什么不出手？神会说，孩子，你要为我出手，因为你是知道我是爱的神。所以神透过基督徒，让这个世界能够有更多的爱，所以在今天牧师的讲道片大概有8、9章，但是今天我很多的我就直接过去。所以今天最后有2个要跟大家特别提醒的是，我们一定第一个提醒就是用实际的行动来实践圣经的教训，就是表明我们在心中确实信上帝。我再念一遍，用实际的行动来实践圣经的教训，
就是表明我们的心中确实信上帝。你有没有信上帝？嘴巴讲没有用，用你的行为去把它实践出来。然后第二个，来到教会是寻求上帝的爱与宽恕。踏入教会的门，没有阶级大小、贫贱富贵之分，在上帝面前都是罪人。好，我再念一遍，到教会是寻求上帝的爱和宽恕，每一个人都需要，牧师需要，你们也需要，我们需要神更多的爱，我们需要神的宽恕。因此，踏入教会的门，没有位阶的大小，没有贫贱富贵之分，大家在上帝面前只有一个名字，就是我们都是罪人，我们都是罪人。所以，希望期待在我们的教会，不是看谁奉献的多，是看谁在神的面前能够有更贴近神的心意，不是看我们服侍的多寡，而是看我们的生命有没有更紧密的跟神来连接。最后，牧师用一个真实的一个地方发生的事情，牧师之前有讲过，但是我后来把他的地点和时间做一个更多的一个资料的找寻然后这个故事可以告诉我们，我们在上帝的面前都是罪人。维也纳这个城市有一个叫做卡布吉纳的教堂，那是当年在奥匈帝国的哈布斯王朝他专用的一个教堂。哈布斯王朝极盛的时候，这个教堂维持一个重要的传统，每当皇家贵族有人去世，都要在这一个教堂来举行告别的礼拜。出殡的队伍有来自世界的国王、贵族、政要、使节，队伍非常的壮观。他们跟着葬仪的队伍，很多的乐器很多的威严的队伍走到教堂的时候，他们就在教堂的面前停了下来。那时候教堂的门是紧闭的，然后带头的人就会大声的喊：“开门！快开门啊！”里面就有人说：“谁在外面敲门？敲的那样大力。”他说：“来敲门的是一个伟大的君王，名字叫做叉叉叉，是奥匈帝国第几代的君王，他去世了，要在这里举行丧礼大典。”里面又传出一个声音：“他是谁啊？我们怎么没有听过？对不起，我们不认识他。”指挥官听了然后他就赶快就要在那边再一次，那声音小一点，他说：“里面的人请开门。”他说：“是谁在敲门？”敲门的人叫做叉叉叉国王，是第几代的君王，他已经去世了，要借用教堂举行丧礼，有很多的国王和贵宾来观礼要来参加礼拜。里面传出一个声音说：“你说的是谁？我们不认识，请你们到别的地方去。”那最后后来他说：“叉叉叉君王就是就是他有一个非常伟大的父亲，叫什么名字？那他曾经为我们的帝国做很多的大事请求你赶快开门那我们可以举办丧礼。”可是里面传出一个声音说：“我们从来没听过他的名字，也不知道他做的事情。”到了最后，他说：“里面的人，拜托你，请开门。”里面传出声音说：“是谁在敲门？”他说：“来敲门的是一位罪人，去世了。他的家人将他带到这里，恳求上帝的怜悯，可以接纳他的灵魂。”会堂的主管听了以后，从里面大声的叫着：“赶快进来，赶快进来！我们都是罪人，我们都需要神的恩典。”弟兄姐妹，在我们的生命当中，没有任何一个东西我们看得到能够掌握在手里的东西，在面对审判、面对神的那一刻，可以在我们面前，在神的面前为我们加分。唯有我们的生命与神真正连结，来得享他的救恩的时候，我们才可以在这个时刻来
经历他救恩的同在。那牧师邀请大家一起来祷告啊。那说话可能请师母，我们要谈圣诗啊。好，我们一起来祷告。到我们的父神上帝，我们满心感谢你，我们都是罪人，我们都崎岖在你的面前，我们恳求你怜悯。不是到我们死的时候，我们才到你的面前，求你接纳我们的灵魂，乃是在我们世上的生活，我们恳求你，让我们就有一个目标，有一个方向，知道我们一生的命运和意义。主，今天我们欢喜快乐，如同圣经所记载的，一个罪人归入你名下的时候，在天上也有天使在那边欢呼。所以今天我们很高兴，我们的国瑞弟兄在此时此刻要归入你的名下。经过上课经过他自己在信仰历程上面的一些反复的思索，我们相信今天他要在上帝和众人面前来见证，也就是那一位又真又活的神。主，我就恳求你来接纳他，来赦罪，来让他成为你所钟爱的儿女和百姓。主，也愿透过今天的洗礼以及圣餐，让我们再一次生命更真实的与你连结。我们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那这时候牧师就接着程序下去。我们现在先一起来唱圣诗第1首《不惊歹人就路》，用这首歌来回应我们虽然是罪人，但我们要在神的恩典下面认真的过他喜悦的生活。我们起立唱圣诗第1首。